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兜兜。一眨眼就到了天幕开启的日子。需要告诉萧炎，天幕中埋葬了无数远古强者，他们的灵魂随着时间的流逝早已消失，但由于天幕的神奇，他们生前的能量都化为了他们以前的模样。这些能量体不仅都拥有极强的攻击力，还懂得生前的斗技。若是遇见太过强大的能量体，最好还是尽量避开。据说一些生前实力超强的强者，能量体也拥有着一些智慧。这些由死人转换而来的生物，让萧炎顿时对天幕有些好奇。需要告诉他，天幕分为三层，第一层大多是三星以下无意识游荡的斗尊，第二层便是三星以上八星以下比较棘手的斗尊，第三层则是真正的斗尊巅峰，甚至还有生前达到了斗圣的超级强者。所以若非有十足的把握，很少会有人闯进第三层。至于萧玄的幕府，则在第三层最内部的范围。萧炎眉头微微一皱，看来这又是一件不轻松的活。等到达目的地后，萧炎在薰儿的介绍下认识了这次要进入天幕的其他远古八族的人。薰儿介绍的话音刚落，虚无空间猛地发出一道惊天巨响，一道足有千丈庞大的空间裂缝出现在天空上，裂缝中央一团银色光芒化为一扇百丈大的空间大门。薰儿让萧炎和他一起进去，分开进入的话会被随机传送开。萧炎对天幕极其陌生，有薰儿作伴可以省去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他进去之前跟小医仙等人说，这次需要的时间恐怕会比较久，若是有事的话，小医仙他们可以先回星陨阁。随后萧炎便和薰儿一起进入那座古老的巨门之中。一进入天幕，萧炎就惊讶地发现这里的能量竟然比古界都要强。天幕很大，又因为能量威压的缘故并不能飞行太久。按照薰儿的预料，他们赶去第二层需要4个月左右。而在抵达第二层入口时，萧炎运气好的话说不定能达到六星斗尊。看萧炎一脸不敢置信，薰儿缓缓抬起玉手，对着右边的雾气猛地一握，雾气尽数消散，一道虚幻的身影若隐若现地出现在萧炎视野中。萧炎一愣，以他的灵魂力量居然丝毫没有察觉到这个能量体的靠近。薰儿告诉他，这些能量体能借助雾气隐匿。随后他的玉指一弹，能量体扑的一声爆开，化为精纯的能量核。一般天幕中的能量核分为9级，薰儿手中的是不算太好的2级，等级高的能量核都在第一层深处或是更下面。萧炎在试用过能量核之后一脸的惊叹，能量核吸收起来比丹药还要顺利，难怪古族和魂族这种超级势力都如此看重天幕。他的耳边响起薰儿悦耳的笑声，萧炎哥哥，看看这3年时间我们谁得到的能量核会更多一些吧。这之后的2个月，萧炎和薰儿就开始一边寻找能量核一边提升实力。可惜的是，这些能量核效果还是弱了点。萧炎有些心急地问薰儿，距离第二层还有多远。听到薰儿说还有1个多月的路程后，萧炎迫不及待地再次动身。天幕中第一层最为辽阔，下面2层面积相对要小上很多，但危险程度直线上升。等萧炎两人来到第二层入口时，他已经处于5星斗尊的巅峰，随时都可能会突破到6星。在薰儿的建议下，萧炎决定先突破到6星再进入第二层。萧炎进入修炼状态没多久，在一旁为他护法的薰儿陡然睁开双眼，既然来了何必再躲躲藏藏，魂族的人现在已经不堪到了这种地步吗？2道黑影踏空而来，落在距离薰儿不远的地方，领头的人正是魂族的魂牙。早在1个月前，魂牙就察觉到了他们两人的踪迹，今日总算等来了动手的好时机。薰儿冷笑一声，让他有胆来试试。魂牙身边的魂力和他一样，也是8星斗尊。在一掌震退魂力后，薰儿冰冷地说着，我看你们二人是不想活着离开古界了。魂牙阴笑一声，随后看向萧炎。经过这几次交手，他知道即便是他们俩联手也不可能重伤薰儿，所以魂牙下令让魂力去杀了萧炎，自己来拦住薰儿。他的话让薰儿脸色一变，飞快地朝着萧炎所在的地方而去，但却被魂牙突然间爆发的凶猛攻势拦住。薰儿警告魂牙，赶上萧炎，天幕便是他的葬身之处，
说罢，薰儿袖袍一抖，一道金色长矛对着魂力射去。魂力并没有顾及身后的攻击，举起拳头朝着萧炎的脑袋而去。见到这一幕，薰儿脸颊苍白，眼眸深处涌现一抹疯狂。与此同时，盘坐在巨石上的萧炎猛地睁开双眼，右掌对着近在咫尺的魂力拍去。大天造化掌一出，魂力眼中涌现一抹骇然，随后一道道灵魂自爆拦住了大天造化掌光圈的扩散。半空中的薰儿见魂力身体倒飞，心中杀意大盛，一道金色长矛直射他的脑袋。魂力正是力竭之时，根本避无可避。关键时刻，魂牙出手将魂力撞开，长矛只刺中了他的手臂。魂牙将魂力的手臂砍断后，一把抓起魂力，一边放狠话，一边准备跑。薰儿本想追上去，但却被无数自爆的灵魂拦住了一下。见魂牙两人已经跑进了通往第二层的能量光幕，薰儿只能作罢。萧炎将差点受反噬的身体调息好后，就和薰儿进入了能量光幕，前往第二层。他们两人一进入第二层，就遭受到了能量体的攻击。这些能量体是魂牙他们故意引来的，好在他们的实力并不强，十分钟不到就结束了战斗。薰儿看向东方的天际，魂牙他们应该是朝那边去了。据他所知，第三层的入口所在地住在东面。萧炎决定跟上去，这两个人不能留。好在第二层范围比较小，不到半个月的时间就能抵达第三层的入口。薰儿一掌将四周的灵魂体震碎。在追击魂牙的这一段时间中，这些威力不强但动不动就自爆的灵魂体让他们烦不胜烦。萧炎从这些灵魂体的痕迹中能察觉到魂力的伤势已经好得差不多了。而在逐渐接近第三层入口的时候，萧炎感应到了九星斗尊能量体的存在。他们进入天幕也有半年的时间了，这还是第一次碰到九级的能量核。萧炎望着远方，打算先让魂牙他们跑一跑，而后便和薰儿隐匿住气息，去往九星能量体的领域。这个九星能量体虽然实力强大，但很快就败在萧炎和薰儿的联手下。能量体被吞噬前，萧炎受到重击，面色一白，倒飞而出。萧炎倒飞之时，地面上的泥土突然炸裂，两道漆黑的身影瞬间出现在他身旁，阴寒的劲风拍上他的胸膛。这两人就是魂牙和魂力。魂牙猥琐一笑，让萧炎在追杀人的时候不要因为其他的事情分心，否则猎人和猎物很容易就会转换。受到魂牙两人的攻击，萧炎脸色煞白，但他的脸上却露出一抹诡异的笑容。他还以为魂牙两人真要躲一辈子呢。说罢，萧炎的身影在魂牙两人惊愕的目光中爆裂为虚无。发现中计后，魂牙他们脸色一变，就准备逃。但既然来了，萧炎和薰儿怎么会让他们那么简单就离开？魂牙见跑不掉，决定他来拦住薰儿，萧炎则交给魂力。魂力身为八星斗尊，又来自魂族，自认萧炎绝对不会是他的对手。即便萧炎当初战胜了古妖，如今他又断了一条手臂，也依旧自信满满。见萧炎随手毁掉铺天盖地的漆黑锁链，魂力双手结印，属于魂族的族纹出现在他额头。伴随着符文出现，魂力的气息猛然暴涨，无数灵魂凝聚而成的手臂也从他的袖中钻出。魂力一脸的狰狞，他要让萧炎试试什么叫做真正的绝望。随后他的身形便诡异消失。萧炎深吸一口气，将天火三玄变施展到极致的时候，他的眉心处突然有些痒。萧炎并未在意，但魂力却是一脸的错愕。他隐隐看到萧炎眉心处属于萧族的族纹若隐若现，但萧族的血脉之力已经彻底废弃。他宁愿相信自己是看错了，也不相信萧族还有人拥有族纹这种东西。薰儿的实力太强了，魂牙已经快撑不住，所以魂力也不敢再拖延时间。望着朝自己而来的魂力，萧炎放出达到极限紫色的天妖葵。这具天妖葵经过虚空雷池的强化，已经能够和六星斗尊媲美。再经过阵法吸收十具达到斗尊层次天妖葵的能量，实力瞬间超过萧炎。天妖葵和魂力陷入激战，而魂牙也已经被薰儿完全压制。萧炎眼中闪过一抹冷笑，魂牙两人简直就像阴沟里的老鼠，只会躲躲藏藏。好不容易正面对上，若是可能的话，今天在这里就要把他们两人给宰了。这场战斗，萧炎和薰儿占据了绝对的上风，但在一掌打伤魂牙后，薰儿脸色一变，急忙抬头。此时的天边尽头，一道连接天地的绚丽线条正飞速蔓延。薰儿眼瞳一缩，对着萧炎喊着：“萧炎哥哥，快走！”
萧炎毫不犹豫地收回天妖葵，在魂牙两人惊愕的目光中直奔第三层路口。魂牙偏过头，嘴角一抖，见席卷而来的是天幕的能量大风暴，便和魂力如同丧家之犬狂奔了起来。跟萧炎交手，他们还有一丝活路，但若是被卷进风暴，那就是彻彻底底的死路。天幕的能量风暴，即便是斗尊巅峰的强者被卷入，也只有死路一条。而且整个第二层都在能量风暴的范围中，萧炎他们只有进入第三层才能避开风暴。他们两人往第三层狂奔的时候，遇上了炎族的人，火炫主动示好，说他们可以在路上互相关照一下。主动送上门的帮手，萧炎自然不会拒绝。看到炎族的人和萧炎混到一起，魂牙脸色阴沉。等到了第三层，他要他们一个都跑不掉。狂奔了半天的时间，萧炎他们终于看到了第三层的入口。此时第三层的能量光幕已经实质化，古族进来的古青阳四人正在这里等着炫耀他们前来。所有人都聚齐后，古青阳说了一下现在的情况，能量光幕已经实质化，必须要强行打破才能进入第三层，而这种工程需要所有人一起联手，否则等能量风暴一来，他们只有死路一条。见无人反对，古青阳说由他们四人先开始，后面轮流上，但若是有人偷工减懒，心怀祸心的话，便不要怪他不客气。他的话音一落，雷族的人立马开口让他放心，现在大家都是一条船上的人，若是谁想使坏，其他人都不会放过他们的。开辟金层并没有想象中困难，但很快萧炎就发现两旁的金币在合拢，这个发现让所有人脸色都十分难看，头皮有些发麻。古真手掌在金币上摸了摸，发现金币中有东西，他直接将金币轰开一道裂缝，其中密密麻麻的雪白物体正在不断蠕动，正是这些东西在分泌能量修复金币。古青阳等人看着这些雪白的小虫，嘴里喃喃道：远古噬虫。远古噬虫是一种生活在远古的小型魔兽，它们的体型极小，但数量却是无穷无尽。远古噬虫能够吞噬一切东西，在不断分泌出精纯的能量。现在它们处于虫窝之中，通道外又是能量风暴，它们唯一的活路便是尽快打穿通道。在众人的狂轰猛炸下，金币的开辟速度陡然加快，但却也惊动了越来越多的远古噬虫汇聚过来。再这样下去，不等他们彻底打通金币，通道就已经合上了。可他们所有的攻击都会被远古噬虫吞噬，胡乱攻击的话，只会让他们分泌的能量越来越多。而此时，远古噬虫又开始汇聚到他们前面，这样下去，他们很快就会被彻底封死在这里。见大家都没有办法，萧炎放出一团异火撞上金币，发现远古噬虫不能吞噬异火后，众人都松了口气。魂牙连忙催促萧炎赶快动手打通通道，萧炎并没有搭理他，而是看向炎族的火炽以及药族的人，他希望他们两人能施展异火对付两侧，延缓金币合拢的速度。见到他们两人点头，萧炎说打通金币工程庞大，施展异火又需要相当大的消耗，靠他一个人肯定坚持不下来，所以除了火炽两人外，他需要其他人手中的能量核。古青阳几人当然没有意见，雷族的人也很直接丢给他一个布袋，但魂牙两人却不想将手中的能量核交出来。萧炎让他们若是不乐意的话，就请转身往后走。魂牙和魂力脸色铁青，但萧炎这边人多势众，只能极为不甘地交出布袋，让萧炎赶快动手。药族的药心级手印一动，一道淡黑色的火焰浮现，他的异火是异火榜上排名第10的九幽风炎。就在药心级得意洋洋时，火炽手上出现一道红莲状的深红火焰。当排名第8的红莲业火一出现，药心级手上的异火变得有些暗淡，而当萧炎的异火一出，红莲业火就开始变得虚幻。将异火照出后，萧炎三人便开始用异火打通金币，但远古噬虫太多，很快大家交给萧炎的能量核就消耗完了。见萧炎脚步缓了下来，古青阳迅速拿出他们的九星能量核。九星能量核虽然强横，但一颗却还是不够。其他几族见状，也纷纷交出了手中的九星能量核。在萧炎近乎拼命地往前冲了半个小时左右，终于只剩最后一层最坚硬的金币。萧炎在突破这最后一层时，看到了一个拳头大小、通体散发着淡红色的圆形虫茧。金币被打破时，萧炎手掌抓住了一个温凉如玉的东西。
此时的他没有时间去查看，直接收进了纳戒中。冲出通道的他们刚松了口气，就发现远古侍虫追了过来。好在这些远古侍虫刚冲出能量金币，就直接化为一团粉末。远古侍虫这种自杀性的冲击持续了将近10分钟。就在众人疑惑他们的行为时，萧炎想到了自己刚刚在金币中抓到的东西。等他回过神后，发现魂牙两人已经逃走了，其他几族的人也向萧炎他们告辞，他们准备找个地方好好修炼，静等3年时间过去。古青阳几人知道薰儿和萧炎要去萧玄的幕府，而他们几人在进入天幕时都被通玄长老打过招呼，要保护好薰儿才行。他们一行4人决定跟着薰儿一起，有他们在，只要不遇见斗圣级别的能量体，基本不会出什么意外。至于最后能否进入萧玄的幕府，就只能看萧炎自己。毕竟这么多年，古族虽然有人抵达过那里，但却无路可进。经过3个月的赶路，萧炎他们终于抵达了3层的深处。这段路程即便是他们6人联手也走得相当困难。萧炎难以想象再往下走会遇到什么麻烦，他迟疑着说接下来的路要不就他自己进去吧，但已经走到了这里，薰儿也不会同意放他一个人前行。出去探测的古华和古筝回来后，告诉他们南面和西面有一些极强的威压，绝不能走，而西北方向有一股处于半圣层次的能量威压。几人商量过后，决定走西北那条能量体相对较少的路，这样即便是打起来，也不容易引来其他的能量体。他们一行人小心翼翼地前行，但很快就被那名半圣能量体发现。一名手持鬼头大刀、身着暗红色袍服的人出现在萧炎几人面前。动手之前，那道人影扭了扭脖子，自我介绍：雪刀圣者。雪刀圣者身为半圣强者，很快就将古青阳几人震退。之后，他看向一直在一旁寻找机会下杀手的萧炎。萧炎施展出天火三玄变，他的眉心处再度泛起酸痒。雪刀圣者带着他饥渴难耐的大刀出现在萧炎面前，一看到萧炎眉心处属于萧族的族纹，雪刀圣者的鬼头大刀戛然而止，带着惊骇的声音响起：你是萧族的人？萧炎眉心处的族纹对雪刀圣者来说几乎是梦魇般的存在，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对着天幕深处扫了扫，以那位的通天本事，只怕在萧炎进入此处就已经感应到了。一想到这里，雪刀圣者就收敛起了身上霸道血腥的气息，让萧炎他们走，这次就算是他们好运。萧炎几人一愣，都不太明白雪刀圣者怎么突然间改变了主意。等听到雪刀圣者不耐烦地让他们往西走，那边可以避开其他人，最后到达他们要去的地方。萧炎几人连忙感谢雪刀圣者。等他们走后，雪刀圣者看向天幕深处，自言自语地说着：这次算是你成了我一个情，以后再出来清场总该放过我了吧。就在萧炎他们即将抵达古籍中记载的萧玄幕府时，前方传来细微的破风声，两道黑色身影出现在前方的巨石上，他们身后还有两道身着灰色衣衫的老者。这两名老者都是魂族陨落的斗圣强者，以萧炎他们的实力硬拼起来没有丝毫胜算。古青阳提议等下他们各自分散逃跑。众人沉默间，灰衣老者魂雕的目光一直停在萧炎身上。萧族竟然还没有完全灭绝吗？魂牙恭敬地告诉他，萧族已经不复存在，但萧炎却是依靠自己达到现在的高度，所以一定要除去他，不然的话，萧族说不定还真的会再次死灰复燃。另一名灰衣老者让他们不要再废话了，赶紧动手杀了就离开，这里靠那里太近了，迟则生变。说罢，他们两人的脚步往前踏出，见到他们的举动，萧炎等人立刻朝不同方向逃跑。灰衣老者手掌猛地一握，方圆百丈内瞬间凝固，萧炎几人的身形也化为了雕塑，他们的眼中透着些许骇然。但很快，萧炎几人就挣脱了凝固的空间，之后他们全都施展出看家本领，可惜依旧没有挡住灰衣老者的攻击。就在萧炎准备彻底拼命时，雪刀圣者突然闪现，他将地上的萧炎几人带起，然后闪电般地朝着天幕深处而去。雪刀圣者破口大骂，这些混蛋是从哪里来的，在这里杀了萧炎，他们被那家伙发现肯定又要学习一次。魂雕两人回过神后，就齐齐对着雪刀圣者出手，但魂雕的拳头在离雪刀圣者还有半尺距离时陡然凝固。魂雕两人脸色一变，怒喝道：什么人？
一道弥漫着古老味道的声音在这片空间响起，看来在这天幕中还有着魂族的人残存啊。属于萧玄的声音一响起，魂雕两人脸色瞬间变得惊恐，一道身着淡青色衣衫的身影悄无声息地浮现。魂族真是让人感到厌恶的血脉味道。萧玄抬起头，露出一张并非极其俊逸但却给人一种特殊味道的脸。魂雕压抑着心中的那份恐惧，低声和另一位老者说，萧玄虽然实力强大，但也受到了天幕的压制，必须十年才能离开幕府一次，也就是说面前的萧玄仅仅只是影像而已。魂雕努力地让自己胆子大一点，萧玄微微一笑，他们两人也太高看自己了，两名一心斗圣在他面前连说话的资格都不曾拥有。说罢，萧玄缓缓抬起手掌，对着魂雕两人轻轻一握，脸色苍白的魂雕两人一人一把抓住魂牙和魂力，转身就跑，巨手在距离他们百丈时便洞穿空间，落在了魂雕两人身上。魂雕两人爆裂成虚无时，将魂牙他们狠狠甩了出去。萧玄并未出手拦截魂牙他们，八星斗尊而已，在他眼中连蝼蚁都不如。解决完魂雕他们，萧玄转过身，目光顿在了萧炎身上，他的注视让萧炎体内的血脉流转得越来越快。两人的对视持续了半晌，萧玄脸上终于浮现些许笑容，他来到萧炎面前，声音中带着一丝欣慰和一丝解脱，萧族总算是有人来了，也不枉费我多年的等待。萧炎也终于忍不住心头的激动，双腿跪于虚空之上，对着萧玄行了一个萧家中最隆重的大礼，不孝子孙萧炎见过先祖。萧玄轻轻扶起萧炎，手掌拍了拍他的脑袋，萧炎这一路的表现他全看在眼里。一旁的古青阳、轩儿等人也对着萧玄毕恭毕敬地行了个大礼。萧玄笑了笑，目光转向轩儿，他的血脉和古元很像。轩儿躬身回道，古元是他父亲，随后有些忐忑地看了萧玄一眼。萧玄作为萧炎的长辈，他不希望初次见面就让对方对自己有偏见。得知薰儿和古元的关系后，萧玄别有意味地笑了起来，难怪薰儿拥有着神品血脉，不过最后还是萧族捡了个便宜。萧玄让雪刀圣者先回去，以后他能够一直存在于天幕之中。雪刀圣者大喜，有萧玄这句话，日后天幕中那些实力强大的存在再也不敢打他的主意了。雪刀圣者离开后，萧玄便带着他们来到了一座古老的石碑外，这里便是他的幕府，也是天幕中能量最浓郁的地方。他让古青阳四人在石碑外修炼，其他的能量体不敢进入此处，在这里没有任何安全问题。将古青阳四人随意的安置好，萧玄就带着萧炎和薰儿进入石碑，他让萧炎跟他说说如今萧族的情况。听完萧家这些年的事后，萧玄的脸上并没有太多的情绪，萧族没落成这般他也早有预料，至少现在还有香火残存，便未到最绝望的地步。萧炎很想知道萧玄现在是否还存活着，若是萧玄能够以另外一种形式生存的话，萧族兴盛必然有望。可惜萧炎看见的仅仅只是萧玄的灵魂残留，当年萧玄陨落后特意嘱咐人将他送入天幕中，才能化为现在的模样，一直等待着萧族人前来，一旦他离开天幕便会顷刻间荡然无存。听到萧玄自责自己当年冲击斗帝失败，萧炎说那是最后的办法，萧族不会有人因此责怪他。但萧炎很疑惑，既然萧族的血脉之力已经枯竭，为何他会出现族纹？萧族的族纹并不是别人的赠与，而是依靠自己修炼出来的。天火三玄变便是当初萧玄交给焚炎谷的，只是没想到阴差阳错会让萧炎得到。不过萧炎修炼的天火三玄变还缺少了最后一步，也正是少了最后一步，才让萧炎一直未曾修炼出族纹。听到萧玄的话，萧炎眼带期盼地望了过去，萧玄孤独地等待了这么多年，为的就是将一切所留交给萧炎。不过既然号称是族纹，自然要拥有血脉之力作为源泉。萧玄踏进面前的池子中，手掌一扬，伴随着池水的转动，一道道血色光芒自萧玄体内尽数传进池水中，清澈见底的池水逐渐变得血红，萧玄的黑发也逐渐变得苍白，脸也变得苍老，
萧炎脸色一变，刚想说话，就见萧玄冲着他缓缓摇头。当年萧玄拼尽全力，保留了一些斗帝血脉，并用各种手段封印，为的就是能够再度造就一位拥有血脉之力的族人。现在的他只是一道残魂，振兴萧族的事他已经无法完成。好在天不亡萧族，萧玄相信萧炎会做得比他更好。看着眼前越来越衰老的萧玄，萧炎心头一酸。他能感应到这位曾经惊艳了整个萧族的先祖，为了萧族背负了多大的重担。白发苍老的萧玄让萧炎进入血池，传承萧族最后的血脉之力。他的声音变得嘶哑苍老，却蕴含着一种淡淡的希望。从萧炎现在的成就来看，并比不上当年的他，但不知为何，萧玄觉得当年他未曾成功的挑战，或许萧炎这个后辈会替他完成。萧炎深吸了一口气，他知道自己现在是败落的萧族唯一的希望。萧炎一进入血池之中，一道道细若游丝的血色能量冲进他的身体之内，这是传承的第一步，换血。现在的萧族之人体内的血脉之力已经彻底消失，必须采取最蛮横的方式将他体内的普通血液洗去才行。伴随着血液清除，萧炎的身体几乎变成了皮包骨，若不是还有着微弱的呼吸残存，看起来都不像是个活人。好在12天后，萧炎终于换血成功，接下来只需要将拥有血脉之力的血液灌注进他体内，萧炎便能够再度拥有萧族最后的血脉之力。萧玄双手闪电般的结出一道印诀，射进血池之中，一丝丝奇异的血色液体从水池中分离，最后攀爬上萧炎的身体，顺着毛孔进入他的体内。看到萧炎干瘪的身体开始回弹，萱儿终于松了口气。他轻声问萧玄，若是这些能量尽数被萧炎吸收的话，应该会让他实力猛然暴涨吧。萧玄知道萱儿在担心什么，这种依靠外来之力暴涨的实力，若是控制不好，会成为萧炎日后晋升斗圣最大的阻碍。这个道理萧炎也清楚，萧玄相信他会选择最理智的方式。接下来就等待换血完毕。一个月的时间飞速的就过去了，血泡翻滚的血池突然炸响，血雾四溅，一股紫金色的光芒诡异地从萧炎体内弥漫而出，将拥有萧族血脉之力的血丝拦了下来。突如其来的变故让血池边的薰儿和萧玄猛地睁开了双眼。薰儿看着紫金色的光芒有些发愣，他隐隐从这上面感受到一种极度尊贵的奇异气息。萧玄皱着眉头，好半响后猛地一拍手掌，龙皇血脉之力，这种传说中的东西怎会出现在萧炎身上？要知道龙皇这种奇异的存在，即便是萧玄也从来没有亲眼见过。萧玄有些无奈，龙皇的血脉之力足以和真正的斗帝血脉媲美，若是无法消除龙皇血脉之力的话，萧族的血脉之力便无法融入萧炎体内，强行冲撞的话只会让萧炎受到重创。薰儿担忧地问萧玄该怎么办，萧玄沉吟片刻，问薰儿愿意帮他或者说帮萧炎一个忙吗？薰儿并未迟疑，让萧玄有需要的地方便请说。萧玄紧紧地盯着薰儿，眼中出现了些许狂热，他想要一些古族的血脉之力。早在以前，萧玄就亲手实验过将萧族和古族的血脉融合，虽然结果是失败的，但他也知道了原因，两种同样强悍的血脉之力极难调和。可现在龙皇血脉的强悍程度丝毫不逊色斗帝血脉，用它来做调和之物，或许能够彻底融合古萧两族的血脉，并且还可以解决掉龙皇血脉给萧炎带来的一些麻烦。薰儿脸颊微微一变，血脉之力这种东西在远古八族中是最高规格的机密，而且同为斗帝血脉，两者基本处于对立，根本不可能进行融合。但望着萧玄那张苍老的脸和血池中紧闭双眼的萧炎，薰儿轻叹一声，问萧玄真的有把握吗？听到萧玄说有八成的把握，薰儿咬紧牙关同意了萧玄的请求。萧玄面色凝重地对着薰儿抱拳，他代萧炎和萧族先行谢过。薰儿苦笑一声，如果不是因为萧炎，他是绝不会答应的。血脉融合若是能够成功的话，无疑会帮萧炎铺平很多道路。伴随着薰儿一滴滴鲜血掉入池中，一个半张大小的空旷地带被迅速分离，最后化为一颗半个拳头大小的血球。薰儿止住鲜血，这些是他能抽掉出来的绝大部分血脉之力，
再抽离的话，便会影响他本身的血脉等级，若是被古族中人察觉，反倒会让萧炎陷入危险。萧玄曾经身为萧族的族长，自然明白薰儿冒着何等巨大的风险。他冲着薰儿再度抱拳感谢，让他好好休息一下，接下来会还他一个比来时更加完整的萧炎哥哥。萧玄双手结出一道道印诀，萧古两族的斗帝血脉在萧炎身体内开始互相侵蚀，隐藏在萧炎身体某处的龙皇血脉也在萧玄的引动下暴涌，直接以第三者的身份冲进互相侵蚀的两股斗帝血脉中。三种血脉之力汇聚，在萧玄完美的控制下形成一个三色的血液圆圈，逐渐出现融合的趋势。这种趋势足足持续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，一丝丝呈紫红色的血液凝聚成一枚拇指大小的菱形晶体，狠狠射进了萧炎的心脏中。这是一种融合了两股斗帝血脉以及龙皇血脉的全新血脉之力。萧玄眼中浮现一抹近乎疯狂的喜悦，他如释重负地告诉薰儿，真的成功了。萧玄抹去额头上的冷汗，萧炎这根振兴萧族的独苗，他看得比谁都重，若是他出了什么差错的话，自己就真的要成为萧族真正的罪人了。好在如今血脉已经成功融合，只不过由于古族和龙皇血脉并不多，所以这种新生的血脉之力无法贯通萧炎全身，只能将这缕血脉放在萧炎的心脏深处，等新生的血脉之力足以流通萧炎全身时，便是真正的大成。到时候能否突破斗圣，进入那千年未曾有人达到的地境，这要看萧炎自己确切的造化了。萧玄让薰儿在此处静心修炼等待，萧炎想要彻底将他遗留的能量传承，需要的时间不会短。转眼间一年半的时间就过去了，当血池中最后一缕血色彻底灌注进萧炎体内时，萧玄和薰儿同时睁开双眼，直直地盯着紧闭双眼的萧炎。半小时后，平静的池水突然炸响，萧炎的气息也开始猛涨。萧玄和薰儿眼看着他的气息一步步提升到九星巅峰，薰儿的脸上有些许担忧，若是萧炎的气息就这般停下的话，恐怕日后晋升斗圣的机会将会微乎其微。萧玄的脸色也是一片凝重，萧炎已经是萧族最后的希望了，若是他无法抵御实力暴涨的诱惑，成就多半会止步于此。他希望萧炎不要失去理智，也千万不要让自己失望。好在萧炎的确没有让他失望，短短几分钟的时间，萧炎就直接从九星巅峰减弱到了六星左右，但压得这么狠，很快就又反弹到了九星层次。萧炎的脸色一阵变幻，再次将刚攀升的气息强行压下，不过这一次在抵达七星巅峰的时候就再也无法往下压了，甚至没过几分钟，萧炎的气息又再一次攀升，最终彻底停在了八星巅峰上。感受到萧炎稳定下来的气息，萧玄和薰儿心中暗自松了口气，提升两星的实力应该还在萧炎的掌控之中。萧炎睁开双眼，感受到体内连绵不绝的充盈斗气，大笑一声，身体轻飘飘地落在血池旁边。他看向一旁苍老的萧玄，双膝跪地，多谢先祖。萧玄将萧炎扶起，萧族振兴有望，也不枉他等待多年。不过这次萧炎得谢的是薰儿，若非他的帮忙，萧炎是无法融合三种血脉之力的。看到萧炎望过来，薰儿冲着他缓缓摇头。萧炎知道薰儿是不想让他们两人之间分得太清楚，他的心头涌上一股暖意，得女如此，夫复何求。萧玄让萧炎千万要好好保护心脏深处新生血脉的种子，那将是他能否达到地境的关键。若是萧炎能够达到地境，萧族族人体内的废弃血脉便会再度拥有生机，甚至会比以往的血脉之力更强。萧炎摸了摸胸膛，默默点头。另外，萧玄还让他多加小心魂族。萧族曾经有过一段的鼎盛时期，那时候萧族最强，古族其次，但魂族却是最为诡异神秘，萧族也仅仅只能和他们持衡。按照萧玄的猜测，魂族真正的实力恐怕比古族都要强上一些，而且魂族传承时间久远，但却始终没有出现过血脉枯竭的事，这让萧玄心中一直十分不解。
他们已经进入了天幕两年，还有一年便会被传送出去。萧玄将完整版本的天火三玄变交给萧炎，只要萧炎修炼成功，再配合血脉之力，便能够将族文的力量发挥到极致。萧炎目光火热，从萧玄手中接过卷轴，迟疑了一下，既然天火三玄变是由先祖所创，那您当年应该也是拥有着异火吧？萧玄笑着点头，当年他拥有三种异火，可惜在最后一战中全都被他彻底引爆了。萧炎眼皮一跳，有些疑惑萧玄怎么操控的三种异火。萧玄向他解释，他当年并没有吞噬炼化异火，完全是依靠本身的实力强行控制的三种异火。萧玄让萧炎尽量在离开天幕之前成功将族文修炼出来。萧炎盘腿而坐，将卷轴的信息尽数收入脑海中，而后开始接触天火三玄变的手印。一种奇异的力量在他血管内穿梭，他们的目的地就是萧炎的眉心处。此时萧炎眉心处一道奇异的纹路出现到第三道时，他的体内突然出现一道细微的声响，那些奇异纹路也逐渐消失。萧炎睁开眼，有些疑惑自己为何会失败。萧族族纹分九笔，萧炎先前仅仅勾勒出了三笔。天火三玄变最后一步就是激活萧炎体内的族纹，将之勾画而出。只要将族纹激活，以后只需要心念一转就能施展族纹。族纹的修炼之难超出了萧炎的意料，看似短短几笔，对斗气和控制力却是无比苛刻。这一刻萧炎无比羡慕被族中长辈赐予族纹的古族中人，和那些远古种族相比，萧族的族人实在太悲剧了。就这么半年多的时间过去了，萧炎终于成功地将族纹激活，日后只需要心念一动，萧族族纹就会变成他最完美的秘法。需要告诉萧炎，还有五天天幕之行就要结束了。看到萧玄孤独的身影，萧炎心里非常不好受。他问萧玄有没有其他的办法让他彻底复活。萧玄知道萧炎是炼药师，但他现在不过是个残缺的灵魂。他颇为豁达地拍了拍萧炎的肩膀，让他心里要是不好受的话，就拼尽全力突破到地境，到时候或许还能想到一些让他解脱的办法。萧炎知道现在的自己做不了什么，但不管怎样，他都会全力以赴。等下次再来天幕时，他必定已经突破到斗圣。萧玄欣慰一笑，手掌一招，萧炎纳戒中处于休眠期的远古噬虫虫后浮现。这个虫后相当于人类半圣的水平，萧炎要是将它带了出去，等虫后苏醒，便会悄无声息地钻进他的身体中，暗中吞噬他的斗气。除非斗圣强者出手，不然绝不可能从萧炎体内找出来。萧炎的额头冷汗直冒，斗气消失他已经尝试过一次了，即便现在今非昔比，也不想再沾上这些鬼东西。不过虽然虫后有些麻烦，但却是炼制远古虫黄衣的绝佳材料。远古虫黄衣是一种特殊的防御斗技，经过炼制能够化为盔甲。按照萧玄的预料，若是用虫后来炼制远古虫黄衣，足以承受半圣强者的攻击。萧炎眼睛一亮，他本来就有龙皇骨甲，再加上虫黄衣，说不定就算被斗圣轰一记也能捡回一条命。萧玄让萧炎现在应该抓紧时间去收拾魂族那两个人，至于远古虫黄衣，在他离开前萧玄会炼制好。此时的魂牙和魂力刚狩猎完一个九星的能量体，两人正在一起说着等日后有机会要将萧炎和星陨阁彻底血洗。一道轻笑声响起，萧炎和薰儿踏着虚空出现在他们两人面前。经过之前的交手，魂牙也知道以他们的实力收拾不了萧炎，而现在只有萧炎两人现身，魂牙隐隐间有些不安。他让魂力不要冲动，他们两个最好还是先撤。见他们放了狠话之后就想跑，萧炎微微一笑，身形消失在原地。以他现在八星斗尊巅峰的层次，十分轻易就能收拾魂牙他们。萧炎三两下解决掉魂力后，看向一脸惊骇的魂牙。魂牙的族纹飞速涌现，但他并没有想着要和萧炎苦战，而是想要加速逃跑。可惜点亮了萧族族纹技能的萧炎又怎么可能让他跑掉。萧炎和薰儿再次回到萧玄的幕府，萧玄将炼制好的远古虫黄衣交给萧炎。萧炎摸了摸身上的黑衫，这东西果然神奇。算算时间，萧炎他们今日就要离开天幕了。萧玄很期待萧炎再次来到天幕。两人交谈间，薰儿轻声说，萧炎哥哥，时间要到了。
萧炎冲着萧玄双手抱拳，深深弯腰。萧玄轻声说着，小家伙，萧族的未来就全靠你了。话音刚落，萧炎就感受到一股无法抗拒的吸力，他让萧玄保重，自己一定会找到办法让他解脱。望着萧炎和薰儿消失的地方，萧玄喃喃说道，萧族列祖一定要保佑这个小家伙，萧族究竟是毁灭还是振兴，便全看他了。古族的山脉中，一道道悬浮的身影紧紧盯着扭曲的空间。雷族、耀族等人出现后不久，魂牙和魂烈的尸体也被天幕送了出来。而后出来的古青阳四人看到他们的尸体，不约而同地想到了萧炎。但以薰儿和萧炎的实力，魂牙他们想跑也并不难。很快，从天幕中出来的萧炎和薰儿就解了他们的疑惑。感受到萧炎一下子提升了三星的实力，他们几人眼瞳陡然一缩。古青阳几人上前恭喜萧炎实力猛涨，而后低声告诉萧炎，魂族有人守在这里等着魂牙他们。萧炎刚想说话，看到魂牙尸体的魂族老者就大叫了起来。片刻后，魂族的人直接望向萧炎所在的方向。魂牙和魂力想在天幕中杀萧炎，他们都是知道的。如今萧炎毫发无伤，他们第一时间就是怀疑萧炎，甚至要求萧炎杀人偿命。萧炎将魂灵的攻击化解后，让他们做人可不能这般不要脸不要皮。突玄长老警告魂灵，这里可不是魂界。魂灵说，魂族的人在这里丢了性命，古族也难辞其咎。另一名魂族老者让萧炎乖乖跟他们回去，若他不是凶手，魂族必然不会为难他。这话一出，萧炎忍不住嗤笑一声，觉得他们俩真是蠢得可以。薰儿瞥了魂灵他们一眼，让他们没有证据不要胡乱出手。另外，魂牙两人在天幕中偷袭他们古族中人，这件事还需要他们两人给个交代。瞬间，古族中人的目光全都投向魂灵他们。见被薰儿反将一军，魂灵两人强硬着不肯承认，但却也不敢再说什么要将萧炎带回魂族，要古族给个交代这种话。他们抓起魂牙和魂力的尸体，就灰溜溜地离开了古界。魂族的人灰溜溜地离开后，萧炎扫视一圈，却没有看到小医仙他们的身影。通玄长老告诉萧炎，在他们进入天幕三个月后，小医仙等人就急匆匆地离开了。他们让通玄长老转告萧炎，出来之后速回星陨阁。萧炎眉头一皱，看向薰儿，星陨阁怕是出了些事。他问薰儿，这次要跟自己一起出去吗？薰儿刚想点头，通玄长老连忙说他不能离开古界。灵族所属的灵界突然关闭，古族的一些长老前去探查，但什么都没有发现，就好像灵界被彻底隐藏了一般。灵族这些年虽然有些没落，但毕竟底蕴雄厚，若真是人为将他们逼成这样，古族也必须多加防范。所以这段时间薰儿不能离开古界。萧炎也劝薰儿，毕竟古界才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深夜，萧炎有些惆怅，和薰儿朝夕相处了三年，明日又要再度离开，也不知道下次何时再见。看着薰儿布满笑容的脸颊，萧炎迟疑了一下，有件事他还是要和薰儿坦白。薰儿脸颊靠着萧炎的胸膛，轻声问，是彩铃的事。萧炎身体一僵，他没想到薰儿竟然知道这件事。以薰儿在古族中的身份，总会有些人主动将跟萧炎有关的情报送到他这里。萧炎有些不知道说什么好，以薰儿的身份能拥有他已经是最大的奢侈，若是还想贪心其人之福，简直是过分了。看萧炎笨手笨嘴的样子，薰儿说当初他也有些气不过，但却无法因此忘记萧炎，既然不想忘，总归是要忍受的，不过这件事也不能太便宜他了。说罢，薰儿张开小嘴，狠狠咬在萧炎的胸膛上。萧炎嘴角忍不住哆嗦了几下，但却不敢动弹。薰儿松开小嘴，故作恶狠狠的样子。萧炎望着他格外娇俏的脸，心头涌上一抹火热，猛地低头将薰儿的小嘴狠狠地堵了起来。薰儿略微挣扎了一下，但在萧炎的攻势下也有些情动，两人的身影在月光的倾洒下仿佛要彻底融在一起。等他们分开时，萧炎小腹处升起些许邪火，就在他准备进攻下一步时，一道轻咳声响起，萧炎和薰儿触电般分开，看到古猿正站在不远处，薰儿脸颊通红，狠狠扭了一把萧炎就躲进了房中。萧炎苦笑一声，硬着头皮有些尴尬地看向古猿。
古元叹息一声，他能感应到萧炎体内的血脉之力，萧玄宁愿将自己变成那般模样，也要给萧族保留最后的火种，是真的很不容易。萧炎问古元，难道真的没有办法解脱吗？天幕据说是很久以前一位斗帝强者所创，想要打破那里的规则让萧玄解脱，或许也要达到那种层次。萧炎苦笑一声，这个世界上真的有斗帝存在吗？古元沉默半响，到了那个层次就如同神灵一般俯视着这片大陆，任何人在他们眼中恐怕都是蝼蚁般的存在。萧炎眼睛一眯，不知道古元这话是何意，所谓的他们是虚幻所指，还是真的指什么存在？古元告诉萧炎，以他现在的实力，古族那些长老不会继续太过为难他，不过因为灵族的事，萱儿短时间内不能离开古界。萧炎问古元，觉得这次灵界之变是人为还是天灾？古元还不太清楚，但他觉得人为的几率很小，想要将灵族逼到这一步，即便是古族也很难办到。萧炎想起萧玄说过的话，问他如果是魂族呢？古元摇摇头，魂族如果想将灵族逼到这种地步，必然要兴师动众，那样的话古族不可能收不到风声。古元让萧炎不用想太多，这些事和他也没有太大的关系。他看了一眼竹房，让萧炎不要忘记答应自己的事。想到刚刚被打断的事，萧炎有些尴尬地点了点头。等古元消失后，萧炎咂了咂嘴，有种意犹未尽的感觉。另一天，萧炎正准备和薰儿说些告别之话，药族的药心疾踏空而来，给了一张药族的族典请帖。看萧炎皱起眉头，他说，你的老师药尘会需要他的，不管药尘是否对药族有所怨言，他一定会来的。萧炎接过玉简，拱了拱手，说了声多谢。和薰儿告别后，萧炎就踏上了离开古界的战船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结束了。